娘娘，圣驾已在厅中等候，还请娘娘尽快更衣呀。陈公公，一定要哀家更衣吗？奴婢不敢。可是皇上来接娘娘进宫，娘娘换上太后服饰，才合后宫礼仪呀。战护卫，展昭在。你说哀家该不该换？娘娘心中虽对皇上不满，但如今既已拨云见日，娘娘思念多年，终于如愿以偿。展昭以为，是否更衣换装并不重要，娘娘去见皇上，却是势在必行。朕言至此时才来，太后必定心生不悦，还望皇叔抱歉替朕多美言几句。母子连心，皇上也无需太过担心了。报请。皇上，秦恕包拯不敢过问皇家事务。你，包大人，连皇上所言都能够让你记仇的话，这可不是为人臣子之道了。包拯不敢，只是臣敢请皇上预做准备。娘娘不悦之心，恐非三言两语便能释怀。迟来迎接母后，乃是朕咎由自取。太后若是降罪责罚，朕也无话可说。太后娘娘到。陈琳，先扶娘娘坐下，有什么话慢慢说。是。皇嫂，你双目不是已然复明了，为何闭目不张啊？皇上，娘娘不肯更衣换装，奴婢实在没有办法呀。皇嫂，你有何不满，尽管直说，别让皇上尴尬，也免得让大家为难呐。八贤王，并非老身有意刁难。既然皇上不肯认我，我又何必看他？母后，且慢。如今已是我不认你了。在母子未相认之前，老身不以皇家自居，你也休要以母后相称。皇叔，皇嫂，皇上若是不肯认你，
又怎会亲临开封府来接驾呢？您就看在本王的薄面上，原谅于他。毕竟，他是一国之君，当今的皇上呀。八贤王，恕老身直言，皇上又如何？皇上难道不是父母所生？我为他饱尝10月怀胎之苦，为他受尽牵肠挂肚之痛，为他遭人陷害，打入冷宫，为他先皇下旨，白绫赐死，为他流落街头，忍辱偷生，为他流干了眼泪，哭瞎了双眼。而他明知道我是他的亲生母亲，明知道我在府衙殷切期盼，他却不飞奔而来母子团圆，反而在那犹豫不决，左右为难。此情此景，怎么不叫人痛心疾首？老身又怎么能够原谅他呢？儿臣该死，让母后饱受折磨，儿臣罪该万死。儿臣即便不能得到母后的宽恕，也请母后睁开眼睛，看看儿臣，看看儿臣和20年前在冷宫相遇时有何不同，看看儿臣与先皇有几分神似。母后，母后，不能就这么简单。倘若就这么轻易地饶恕你，普天之下为人父母者，又怎么敢生儿育女？这人伦二字，岂非荡然无存？皇嫂，你又如何才肯认他？要如何责罚他，你才肯原谅他？儿臣愿意接受母后任何惩罚。在母子相认之前，老身只是一介平民。包大人，包拯在。倘若民间百姓犯了不孝之罪，该是如何惩罚？娘娘，不论如何惩罚，若要想老身认他，除非包大人先依法办他个不孝之罪。宝琴不得推脱，朕命你立即升堂，将朕以不孝之罪纠办，不得有误。臣遵旨。这的确是本府自入世以来
从来没有遇见过的难题，也是自古以来从未出现过的情景。大人真的无法推辞吗？无法推辞。如今这控子不孝之案，本府已是奉旨升堂，不能不办。太后是原告，皇上是被告。大人这主审官，的确是前无古人，后无来者。展护卫似乎不以为怪，想必有所看法。属下不如大人有多年办案经验，也不如公孙先生熟知律法行文。然而却知太后娘娘心中所想。哦，本府愿闻其详。娘娘与天下为人母者并无不同，口中要办皇上不孝之罪，心中却必定舍不得。学生明白了，大人何不由此处着手？只要对皇上略有薄惩，那太后也就不会予以追究了。本府已有应应之策。王朝马汉，在。传令升堂。是。开封府福营包拯叩见皇上。平身。谢皇上。叩见娘娘王爷。包大人请起。谢娘娘。来人呐！在。升堂。是。本府今日奉皇上圣谕，审皇上不孝之罪。虽然由古至今，自有行制以来，从未听闻以臣审君之说。然而，王子犯法与庶民同罪，律法之前无贵贱之分。本府便以大宋律例论罪判刑。公孙先生，学生在。若依本案实情，该当何罪？该判何刑？回大人，弃亲不养，知亲不问，遇亲不认，事亲不孝，一律可判拘禁、苦役、罚银、杖击之刑。然而，不知者不罪，无心者轻判。本府横情度理，依法判处杖刑20。包大人，包大人，自古岂有臣打君之理？本府也知，绝无以臣打君之理。然而，本府乃是奉旨而行。包大人，皇上，无妨，包卿，你就依法行刑吧。臣遵旨。来人呐！在。为皇上宽衣脱袍。是。不得无礼。
战护卫，属下在，待本府行刑。遵命。自古以来，臣不打君，本府奉旨，不得不打。王朝马汉张龙赵虎，在。将龙袍押上堂来。是。如今，本府仗打龙袍，如同打军。行刑！若非包青机智，恐怕朕要出尝这杖刑的滋味了。臣万万不敢。皇上，白玉堂入宫盗佩，只是一时冲动，如今他已经将功补过，还请皇上特赦免罚。那是当然，太后与亚父受他保护，足以将功折罪。谢皇上。如今幸得母后相认，其实真正该赎罪的，应该是朕。回宫之后，朕立刻下诏罪己，让天下臣民百姓以朕为戒，恪守孝道。好，皇上能以仁孝治国，是乃朝廷之幸，万民之福啊！还有那寇珠、秦凤和于忠，朕要为他们建碑立祠，以彰忠义之风。皇上圣明。真心好，做的总会被看到，不需要急着让别人知道。真承诺，友谊才是宝，强迫人情冷暖最明了。现在将谁杀过胭脂过草，人会好心好。人生不是意外才不算啥。自己快乐满意就好。朱笔一勾，就是一条人命。小小一管竹笔，如今却重逾千斤，怎不叫人喟叹呢？大人，秋决那是朝廷规制，地方上呈报死囚名单，由大人勾决也是行之有年。纵使大人心怀不忍，也只能依法行事了。可是人命关天呐！死囚罪证皆是并案呈报，学生也曾反复查看，的确符合死罪刑责，并无冤案。话虽如此，仍需再三查证，不容有半点疏失。在乎职守事小，而草菅人命事大，实在不可不慎。是，
大人教训的是。就拿孙强一案来说吧，想必公孙先生记得此案。学生记得，大人说的是上州马军士兵孙强犯下抢夺民财一案。依法而论，军人抢夺乃是唯一死罪。况且人证物证俱全，孙强也当堂画押认罪，并无冤屈才是。表面看来确实如此，然而公孙先生可还记得上州马军指挥是何人？是沈让。当年他在全军马术竞技中夺魁，还是大人向皇上保举，才派任官职的。不错，沈让以武举进士及第，在马军司等候分派补官多年。本府不忍见如此将才埋没，于是利用他夺魁之际，向皇上力保，派任边关守将。而他在5、6年之间立下战功无数，升任商州马军指挥，也算是不负大人提携之恩了。不仅如此，他一向治军慎言，又怎会容许部属犯下抢夺民财之罪？大人，龙生九子，尚且各自不同，更何况商州马军所辖士兵不下数千，难免会有少数害群之马。沈让治军再严，恐怕也无法面面俱到啊。此案虽然证据确凿，然而未见犯案动机，原因又何在？或许他只是见财起意，动了贪念。不，被抢的财物价值不高，又何必冒死犯案？这其中的内情绝不单纯。大人说的是，大人可要前往商州去查探？此案虽小，却人命关天。本府明日就出京，亲自前去查个明白。学生立刻安排。大人，可要通知展护卫？也好，让他前往商州会合。是。给我绑起来！小姐怎么办呀？小姐，小娘们儿，给我出来！小姐，小姐，小姐，你出！过来你！放开我！你要干什么？你要干什么？你出！小娘们儿，你打你！来吧，咱们快活快活！放开我！小姐，救命啊！救命！来，抓住他！来，小美人儿！救命啊！快点啊！小姐，你这是？
夫人接见。是。商州知州李全参见包大人。李大人免礼。谢包大人。本府循例前来商州查访民情，李大人就无需多加招呼，尽管匆忙去吧。不，商州隶属开封府管辖，包大人是下官的直属上司，下官岂敢怠慢呢？如有涉及地方官府之事，本府自会知会李大人，不必因本府前来而影响州衙公事，否则岂非造成地方困扰？那就非本府之本意了。是，不过这驿馆设备简陋，还请包大人移驾州衙，住得安实些。驿馆之设本为了便于往来官员暂住，何来简陋之说？莫非州衙之中要比驿馆奢华许多不成？不是，下官只是想能就近向包大人请益，没有别的意思。下官已备下酒宴，晚间为包大人接风洗尘，请包大人务必赏脸。驿馆之中自有餐饮，就不必麻烦了。那怎么行啊？驿馆之中的餐饮都是些粗食啊。粗食又如何？他人吃得，难道本府就吃不得？当然，包大人廉洁简朴，世人皆知。下官只是想略表心意，同时还邀请了几位地方士绅作陪，也好让他们能够瞻仰包大人的风采啊。李大人，本府向来不做无谓应酬。李大人，大人车马劳顿，需要休息，李大人还是匆忙去吧。是，不敢打扰包大人，下官告退。地方官吏竟有如此陋习。大人无需介怀，有时地方官吏也是情非得已，尤其一些所谓的京畿大员，到了地方难免会有些虚索，他们也不得不加以应付。上行下效，奢靡成风。倘若官场之中尽皆如此，岂不令人忧心呢？大人因何不向李全提及孙强一案呢？不急，待张龙赵虎打探出孙强的行事为人、身家背景之后再提不迟。是。好，走，快走！喂，我家小姐想知道你是干什么的。在下只是凑巧路过。哎，你这个人怎么这个样子呢？难道你的身份就这么神秘吗？玉珠，算了，他不想说，你何必勉强他吗？是，小姐。停！你们是什么人？为什么驾着我家小姐的马车？喂，我们在这里。见过小姐。他们是来接你的。
事。那就没有在下的事了。谢谢你救了我们。路见不平，拔刀相助，理所当然。告辞。我叫小蝶，请问公子怎么称呼？萍水相逢，又何须互通姓名呢？保重。保重。大人，属下来迟，还请大人恕罪。不，本府临时起意，仓促成行前来商州，倒是打扰了展护卫在献空岛做客啊。献空岛无属皆是江湖豪杰，热情邀约，展昭只怕耽误了大人的公事。倒也无妨，商州乃是开封府辖地，本府例行查访本无大事。只是一名秋决人犯孙强所犯之案尚有些疑点，有待厘清。可有属下效力之处？张龙、赵虎已去坊间打探消息，回报之后，再请大人做定夺。启禀大人，你二人查探的如何？商州的百姓对孙强被判死刑都不忍心。这却为何？因为孙强是人人皆知的一位孝子。他的孝子之名是由何而来？回大人，孙强尚未娶妻，家中只有一位年迈的老母与其相依为命，每月所领的军中饷俸全都孝敬老母，而他自己的生活却十分的简朴。那他怎会犯下抢夺民财之罪？回大人，那就没人知道了。自古以来，忠臣出于孝子之门。那孙强既是孝子，又怎会做出违法之事？这其中必有隐情。大人可要传礼权前来问话？不，暂且不动声色。明日一早，本府直去州衙质问于他。展护卫在，你无需前往州衙。明日，你率张龙、赵虎前去探望孙强寡母，待本府稍加抚慰。同时，探探知州礼权政绩如何，商州军民之间相处如何，有无特殊势力？是。将军，将军，小姐已经回府了。回来了就好。不过，小姐在路上遇到了强盗。什么？将军放心，小姐安然无恙。这丫头就是不听话。哥，你就别生气了嘛。我说要派一队官兵陪着你，你就是不肯。
现在果然出事了，你说我能不生气吗？我去庙里上香，还要劳师动众的，总是不好吗？你还敢说？要不是有人拔刀相助，你早就被那伙强盗掳走了。那时候，你要我怎么办？那个救你的人是谁？住在什么地方？我要去好好谢谢他。他没有留下姓名。他是你的救命恩人，你怎么能不问清楚呢？小姐问过了，可是那个人就是不肯说，而且态度傲慢极了。要不是他救了小姐呀，我一定会狠狠骂他几句。绿珠又胡说。这回是你运气好，以后一定要听话，知道吗？是，沈将军。这里是商州，如果连你都出了事，我这商州马军指挥岂不是丢人丢大了吗？哥，原来我的安全还没有你的面子重要啊！胡说，我们兄妹啊，在这世上再没有别的亲人了，你当然是最重要的了。我当然知道，我是故意逗你的。哼，你这丫头！来吧，我的！展护卫，展护卫，公孙先生，大人交代，明日带点安家费给孙强寡母，我已交给赵护，展护卫莫要忘了此事。我知道。展护卫可是心中有事啊？我没事。公孙先生，早点休息吧。也不留下来，这不是要把人给急死吗？你在说什么呢？我呀，在说一个让人又气又想的人呀。谁呀？你在说谁呀？小姐，你在想谁呀？臭丫头，你再胡说！哎，我可没有胡说。小姐呀，一定是在想那位路见不平，
拔刀相助的救命恩人。谁说的？哎，萍水相逢，非金非故，人家救了我们，想想该怎样报答人家，并没有错呀。话是没有错，可是恐怕永远也不可能再见面了。那可不一定，小姐呀，可以再去庙里求求菩萨，心诚则灵嘛，菩萨一定会保佑小姐再和他见面的。我可不指望菩萨，我去庙里只求个心安。要不可以换个地方？换个地方？什么地方啊？让有情人终成眷属的月老祠。臭丫头，看我不打你！不说不说。包大人，你是要重审孙强一案？不错。可是孙强已经认罪了呀。然而本府却认为其中另有蹊跷。那包大人是要下官重审？当然，此案发生在商州，你身为商州知州，职责所在，当然由你来审。然而，本府却要随堂听审。啊，这怎么？难道本府就听不得？不，下官不敢。这只是一桩小案，怎敢惊动包大人亲临公堂呢？住口！人命关天，怎可说是小案？难道在你李大人的眼中，那孙强一条性命就如此不值一顾？不，下官不是这个意思。下官是说，李大人，既然没有草菅人命之心，何不就以大人之命重审此案？是，那是当然。不知包大人要何时重审？那孙强可是关押在州衙大牢之中。正是。那就即刻升堂。本府倒要看看你这商州知州是如何审案，如何判刑。是，下官遵命。包大人，请。包大人，下官是否可以？李大人，请。是。带人犯孙强。孙强叩见大人。孙强，你犯下抢夺之罪，你可认罪？小人认罪。你身为军人，抢夺他人之财，那是死罪，你明白吗？小人明白。本州依法判你死刑，呈报开封府勾决之后，于秋后处决。你是否还有话说？小人无话可说。好，那你就在大牢之中等候批复。来人！大人，把孙强还押大牢。是。
且慢。包大人，下官是否审错了？对错与否，姑且不论。李大人为何不问？他为何犯下抢夺一案？怎么？难道李大人认为不该问吗？该问，下官立刻就问。孙强，你为何要抢人财物，还不从实招来？回大人，小人家中有高龄寡母，没钱奉养，所以才出此下策。胡说！你既然人在军中，就有军中的粮饷，又怎么会没钱呢？大人，军中已有半年，只发粮不发饷了。岂有此理！跪下！孙强，军中怎会有半年之久有粮无饷？你且细说明白。孙强，你可知本府是谁？回大人，小人不知。本府乃是开封府府尹包拯，你可曾听过？是包青天，包大人。不错，本府行事为人如何，想必你该清楚。有话你尽管直说，有本府在此，谁也不敢为难于你。孙强，包大人的话你都听到了吧？还不快回话！是，回包大人。小人隶属商州马军左卫营，全营官兵的确有半年没有发放饷银了。你营中官长又是作何解释？据他们说，是朝廷延误发放的。胡说！延发军饷如同延误军纪，依法论罪是死罪一条，谁敢延误？你不可信口胡说！回包大人，小人说的全部都是实情，杨指挥的确是这么说的，全营官兵都可以作证。李大人，下官在。这杨指挥是何许人？平日官评如何？回包大人，此人名叫杨豹。至于官评嘛，军防之事，下官实在是不便过问，所以如此说来，你是毫不知情了。是啊。孙强，无论你是为了什么理由犯下抢案，违法犯罪却是事实，你可明白？小人明白。李大人，下官在。研发军饷的真情如何？本府自会查明。你且先将孙强收押看管，听候本府裁夺。是。来人！大人，把孙强押回大牢。是。走。李大人在。研发军饷足以动摇军心，甚至造成兵变。如今恐怕更不是你口中所谓的一桩小案了。
是下官一时失察。你身为地方父母官，怎可如此草率办案，轻贱人命？倘若因你草草结案而造成巨祸，你又该如何担待？而俸而禄，皆是民脂民膏，如此蛮憨糊涂，你又有何颜面上对朝廷，下对百姓？下官知错了，请包大人惩处。你是否失职，本府暂不追究。你且通知杨宝，要他明日此时前来州衙，本府要当面问话。是，下官遵命。小姐好威武哦，好棒好棒！哦，小姐真漂亮，小姐太棒了！小姐好威武哦！小姐，你在马上的英姿好威武哦！如果再换上军装的话，就像驰骋疆场的女将军。瞎说，什么驰骋疆场？就这么慢慢的走，都快把我吓死了。幸好骑的是白龙，要是别的马，我才不敢上去呢。哥，白龙是无可替代的，他们都是。哥，我看你疼这些马的程度，都超过疼我了。不，你永远是排第一位的。将来啊，白龙都是你的嫁妆。哥，我这宝贝妹妹啊，是天生的美人坯子，英雄配美人，宝马赠英雄，能得到我们小蝶青睐的，绝对是个英雄。如果跟着她，相信也不会辱没了白龙。哥，瞧你说的，好像一般人在你心目中，还比不上那些马。当然比不过，和他们比起来，天底下其他人、其他事，都变得不重要了。将军，这么漂亮的马一定很贵吧？当然，甚至可以说是无价之宝。不过这些都是军马，幸亏我是马军指挥，才有这个机缘拥有它们。绿珠，先陪小姐回府。今天在外面待得太久了，小姐身体会吃不消的。哥，你以为我是纸做的呀？我倒希望能够每天出门，一直闷在家里，没病也闷出病来了。好了好了，日后再说吧。武进在，送小姐回府。是，小姐请。这把刀跟了我一辈子，在战场上也不知道饮了多少敌人的鲜血。当年武进就是将军这把刀的手下败将。你的武功已经不差了，一般人也不是你的对手。可是遇上将军，就
就不行了，否则武敬也不会从一个响马追随将军来到军中。我是舍不得你一身好武功，沦落成拦路打劫的响马，太不值得了。若不是将军维护，武敬当年早已被依法斩首。哎，以后不要再提这件事。军中没有人知道你过去的身份，万一被查起来，总是麻烦。是。真漂亮呀！这两只蝴蝶像是活的一样。小姐，这个画儿有名字吗？你可以叫它蝶舞。蝶舞，两只蝴蝶在跳舞。一只是雌的，一只是雄的。小姐的名字里有个蝶字，那么这只雌的一定是小姐了。那雄的呢？小姐，你肯定心里没有想着什么人吗？绿珠，你又来了。这也没什么嘛，男大当婚，女大当嫁，说不定再过几年我也会想呀。绿珠，你这丫头还真不知羞呢。小姐，其实那个人真的挺不错的，武功又好，又肯帮主人。小姐可以向将军说说，让他到军中闯出一番事业来。只怕人家还未必肯做官呢。不做官也行，就让他做姑爷吧。绿珠，小姐跟他真的很般配嘛。你明明知道我不能。小姐，我不是故意让你难过的。算了，没关系。小姐，小姐，小姐！小姐，小姐，你先忍一忍，很快就会发挥药效的。我没事，没事。小姐，你这个病就真的治不好了吗？从小带来的病，几乎看遍了所有的大夫，这是迟早的事。小姐，傻丫头，你哭什么？大夫说，我能够活到今天，已经很不容易了，你还有什么好哭呢？老天爷简直太不公平了！没有什么不公平的，我有那么一个疼我爱我的好哥哥，还有你一直陪着我，我现在活得很快乐。小姐，
花都弄脏了，这怎么办呀？别管它，脏了就扔了吧。那多可惜呀，这刚刚画好的花。你看，2只蝴蝶只剩下1只了，消失的那只就是我。你说，我心里能有人吗？小姐，下去吧。是。将军，小姐睡了吗？是。你哭过了。将军，小姐的病就真的治不好了吗？怎么，她的病又犯了吗？而且又吐血了。真是苦了她了。将军，就真的没有一个大夫能治得好小姐的病吗？什么大夫都试过了。看着小姐整天忍受这种痛苦，我真的恨不得能替她承受。你好好照顾她就行了，而且尽量让她快乐一点。大夫说，她随时可能